姨，我想要一份杀猪菜。多少钱呢？10块的、15的、20的。哦，那我们2个人来一份多少钱呢？2个人咱15的就够了。这个酸菜得炖多久啊，姨？炖一小摊了，里边有血肠。这个是你自己煮的吗？对，都是新鲜的猪血，咱自己灌的血，里边还有猪肝。那你这个好实惠啊，阿姨。人家就是实惠，里边还有五花肉。这个用的什么猪肉啊？纯那个肥猪肉啊，这里边还有苦肠，这是苦肠。哇，你这量也太实惠了，阿姨。咱家就是经济实惠。15块钱一份的东北杀猪菜，你们2间值不值？